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那个妈妈咪嘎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这个女儿Joanna。欢迎收看我们的频道哦，耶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Joanna小厨房第2集。我今天要跟你们介绍一位特别来宾请出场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酒爸，今天要为大家示范一个巧克力脆片的简单的一个点心哦。那我们现在介绍材料的部分，就会拿来帮大家介绍一下材料吧。这个是什么？巧克力砖。巧克力砖，对。那这个巧克力砖呢，我们可以去超市啊买那种小块的那种巧克力小块的那种巧克力砖哈，不用很特地去材料行买那种很大块那个用不完。好，那其他的材料还有什么？巧克力脆片。对，今天有用到巧克力口味的玉米脆片。这个呢？玉米脆片。对，这个是蜂蜜口味的玉米脆片。还有呢？坚果我们是要装饰用的哈。我们今天选用是腰果，要用杏仁片也可以，用其他的坚果也可以。那这个呢？对，草莓巧克力，我们等一下呢是要把它用来上面做装饰的，让它看起来漂亮一点。今天的材料很简单，那在家也很容易操作，那我们就开始吧。开始之前，我们是不是要手要干嘛？洗手完了之后呢？开酒精。对，那我们喷一下酒精。好，搓一搓，这样手消毒才可以开始做点心哦。好，那我们就先来把这个玉米脆片敲碎，来帮忙把它倒进来，2个都倒进来，不是2个脆片。对，我今天特别选用2个口味，这样吃起来比较好吃。好，来，我们稍微把它敲碎，好，敲大力一点没关系，敲，打，不要敲到我的手啊。敲碎呢，它等一下在拌的时候呢，它起来会比较组织会比较漂亮，打出来喷出来了。好，所以这个洞口要把它捏好。好，再来包好，敲那边一点。对，把它稍微敲碎，等一下它在拌的时候密合性会比较好。敲。没有啊，没关系啊。有没有很好？敲这个有没有很好？再敲，对，小力一点，不用那么大力，太粗鲁了。好，再来。这边我也要清楚。再来。均匀的，爸爸检查一下，这样。轻轻的把它敲压碎就好了，有没有看到？可以啊，你这样也可以啊，你滚看，就是把它压碎了，对啊。要不然就是这样平平的敲，这样施力点比较平均。对。好，我再检查一下。这样就差不多了。好，没关系啊，这样可以了。好，就稍微把它敲碎，然后大概像这样子。好，有一些碎碎的，有一些整颗的，比较有口感。好，那我们接下来就到瓦斯炉旁边去溶解这个巧克力吧。把巧克力溶解才可以把它拌入玉米脆片。好，Joanna，我们现在把火开起来，然后要小心，对，要戴隔热手套，然后要有大人陪伴哦。然后我们先让它。巧克力预热，然后稍微溶解一下。好，你把它搅拌，让它受热比较均匀一点。对。好难搅，爸爸陪我。没关系，你先搅看。那我们这个巧克力呢，就是完全溶解就好，不要过度加热哈，不然它会油水分离。就是等一下拌到温度差不多的时候就好了，就是用它的余温去把它拌均匀就好了。好，所以不要
不要把它拌得太久。好，继续没关系啊，可以啊。再让它全部溶解。我不会烫啊，因为这个盆很大。那如果说你要让它溶解速度快一点的话，可以把巧克力块啊，或者是巧克力砖再切碎一点，它溶解的速度会变快。好。各位可以看一下我们的巧克力，要把它溶解到这个程度，有没有看起来油亮亮的？有没有？好，Joanna帮我把那个脆片倒进来，全部哦，小心，全部一起下，倒干净哦。哇，对，好，对，你把袋子丢了。好，那我先来搅拌。好，那你赶快回来帮我搅拌哦。没关系，脏了我们再来洗一下。脏了没关系哦。对啊，不要怕脏啊。来，快点，换你接手了，小帮手。那这个就是要把它搅拌到它完全都。好，来。给你拌吧。这个好像有切很像在炒菜这样。要让它跟巧克力全部都拌在一起，有没有看到？你就可以拌一拌啊，压一压这样子，这样压，用这个。没有，你可以用，我先教你啊，这样压扁扁的。好了，压，然后拌一拌啊，把它抹一抹，像在抹泥土这样，把它抹到那个亮亮的出来，有没有？啊，拌一拌，爸爸不是有教你用那个刮板，刮一刮，抹一抹，刮一刮，抹一抹。它呢，每一颗有没有都吃到巧克力？有吗？确定？有没有？还有白白的？有，抹一抹。我们这个时候已经关火了哦，它那个热水已经有那个余温就好了，不要再一直加热了。这里还有滑。好，去把它拌一拌，把它盖住。好，宝宝最后检查一下。有没有很期待啊？这个点心很好吃哦。你喜欢吃巧克力的脆饼吗？那等一下，我们还要让它装饰变成漂漂亮亮。然后巧克力。对，草莓巧克力，你最喜欢。还有坚果。你最喜欢吃的草莓巧克力。还有坚果。这样都没有了哦，你看检查一下，都有吃到均匀了。好，这样就可以了。等一下还有草莓巧克力要抹净。对啊，抹冰水。抹定了。好，来。接下来我们就要来用这个，还没，你要先把它装到这个里面来了。那我不喜欢。你站到这边。我的小把它塞到这个里面哦，会吗？全部填满。要快哦，不然它这个，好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就准备模具，然后下面垫一个保鲜膜，待会比较好拿起来。然后如果没有模具的话也没关系啊。它也不会脏。
对啊，烤盘不会脏。那没有模具的话也没关系，可以就是戴手套，然后捏成圆饼状就好了，知道吗？那我们先来塞吧。搭配是热的。对。哎呀。来靠近你一点。掉出去也没关系，等一下再把它塞起来。对，把它塞好。那你先塞，等下再压就好了。对。等一下比赛看谁做的最漂亮。没有我在比赛这个。可以啊，什么都可以比赛。我想要抓第二个。啊？那你第一个又还没装满。对啊，你要装满压，像我装的要压紧，它等一下才会变漂亮。像我这样，看到没？没关系啊。我的还没填满，又再一点点。对。我的模具都是套的。没关系。好了，我第一个模具也用。好，那你装第二个。我帮你装，你压进去。好，那你放第三个。好，那你赶快整形。很香哎，你有没有闻到巧克力的香味？有啊，我手上面都是。那你可以偷吃一下。不要。就想偷吃一个。不要。这个有没有很简单？有，只是用火的时候我才会用。对啊，因为用火要比较大的时候才可以用，所以要大人在。因为我会太大手。对啊，所以要大人在旁边帮忙。哪一个还不够？这个还不够，就是要压。还有这一个。好，会帮我补。还有那加了再洗手。对啊，不要怕脏。好像已经说过3次。怕脏就学不了东西哦。那你也怕蟑螂？那个脏跟那个脏不一样。那你才会骂脏话。哎，哪有乱说？不要破坏我的形象。嘿嘿嘿嘿。虽然是厨师，我是老师。你是同学的老师吗？学生的老师。还有我同学的妈妈也是女的。都什么？老师。学生的。学生，同事啊。我同事啊。就是你的同事。对。哎呀，我最喜欢的汤匙。抹一抹，不是这样抹行吗？那你再帮我拿一个模具来好不好？还有一个，桌上那边还有一个。这里。还可以再塞一个。你要放哪里？塞在中间。好，那我们还可以再做一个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有9个。怎么只有6个呢？6个。好，赶快把它填满，快点。不对，我没有7个。这个小东西。但是其中2个没有了。那我先去洗手了。好。那就这样子把它填完之后，可以放冰箱，把它放到凝固就好了。
那因为常温这个巧克力常温它就是固态的，所以放冷就可以了。啊，如果要快一点就拿去冰箱。好，那我们等一下就去把它冰10分钟吧。好，接下来呢，我们趁那个巧克力饼在冷却的过程，我们先来溶解装饰用的草莓巧克力。好，Joanna，我们来溶解这个草莓巧克力。好，我帮你扶住。它比刚刚那个还要快。对，因为如果有把它切碎，它会溶解的更快。所以刚才那个就没切碎。对啊，快要好了。切碎会比较快啊，如果你就慢慢弄就可以了。你的手上都是草莓。没关系。加了就洗手。那你就搅拌。好快。有没有看到颗粒？没有。要拌到没有颗粒哦，还有没有？而且要搅拌是。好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因为那我就把它装到袋子里。想象中的还要快。对啊。你要干嘛？要把它装到袋子里面。像我想说你要把它装进去。这样我们等一下用挤的就好了。因为这是做扎饰要用的。对。好。等一下应该还要再冰。对啊。不用啊，那等一下就这样子把它。因为这个挤下去还要再冰。对，然后把它绑起来。那等一下下面剪一个小洞就可以。对。好。好，接下来呢，我们要来开始做最后的装饰了，所以我们戴一下手套。你的手比较小。我的手好小吧？对啊。打下皮肤比较好。不用，那个很快就好了。可以就在这里。可以不要。啊？我的手太小。没关系啊，你看我的就刚好。因为你手比较大，而且你是大人，我是小孩。好，那我们来脱模吧。我怎么脱？把它这样子拿起来，要把它挤出来。我觉得用一个叉子比较好。不用啊，从后面这样看，挤出来。从背转过来，这样子，爸爸教你，这样，这样啊，把它挤出去，这样。要碎了。所以你要挤小心一点。感觉要两半了。对。变成一半了。要变成一半了。还真的变成一半。哇！你看我的这个。没关系，还可以吃掉。对啊，没关系啊。只要不要掉地板就好。对。可能还要再冰硬一点。我们冰的没关系，冰的不够久。我们要冰10分钟，我们5分钟就拿出来。没关系啊。等一下我们再来把它冰。对啊，没关系啊。好。直接压下去，把它拿上来就好了。对，不然我去拿。我要拿那个模具，我不会用。然后一手压，一手拿起来。哇，好像真的好像比较好用。好聪明哦。好，那我们来装饰它。我先把它排开一点。如果不会用的小朋友可以用这个。对，你看我这个最漂亮。不然我就会用破的，看看这个。用破更好吃。屁耶！来给我。对了。那我们来装饰巧克力。那我先把这个拿去洗。不用拿，先放我这边就好了。先和我在一起洗。那我们这个把它剪一点小。
好，来，我做一个给你看，你其他的再跟你做好不好？来看一下，你可以用斜的这样。但是我戴手套。那你拖起来，你看啊，等你好了没？看一下啊。好了。这样。但是夹到烤盘没关系啊，因为我们用保鲜膜。然后还有，等一下。好热。你看啊。好温啊。这个我们就把它粘在上面。好，你随便挤没关系，你挤。就这样子，线条。哇，好，这样就好了，不用很多，不然很甜。要不然你把我家收补好了。你可以自己用啊。有没有画进去？好。那你可以点一点在中间，像我这个等一下比较好粘。不是啦，你这个每一个的中间粘挤一点点。看这个，对啊，每一个中间都可以挤好。那个，好。好像滴到我手。没关系，这个不用。好，放进来，然后来，你用这个夹子把它下巴这样把它装在上面。这个打开一点。对。你看这个横的，应该放直的，对不对？有没有比较适合？好呀。夹子在哪？那你就可以去卖了。哈？你可以去卖这个，没关系。要放这个正面比较漂亮。幸好它摔下来。哦，掉了。没关系，没关系。其实它只要放在外面，让它自己收起来就好了。哇，好棒哦！好，那我们就来装盘吧。好哦。这牌子上，我不用戴手套了，因为对啊，我有戴。你看这个碎掉。哪一个比较漂亮？哎呀，我要把它夹过去，然后把这个小不点夹过去。这个不用了。好 ，OK。这个你自己吃。好。好吃。好，这个就是今天帮大家示范的巧克力脆片饼。以上就是我们今天的9Anna小厨房第2集成功，耶！